恩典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恩典里面。这一系列我们的分享，我们怎么样可以常在主爱中？我还是说，一路走来，从小在教会里面长大，我看到很多人曾经被神用过，曾经是那样大大蒙福，但是这两个字好悲哀哦。他说曾经，那个意思就表示现在不是了，过去那段时间、那段日子、那件事上。是我们渴望的，不是在我的一生，30岁、50岁、70岁、80岁，在我的一生当中，不是哦，那两年、那段时间、那10年，不是，而是我们可以持续走在神的爱和恩典里。那么，怎么样可以常在主的爱中呢？扫罗就是这样一个人，他曾经被神所拣选，大大的使用，后来很可惜，他越走越远了。但是我们先来看。他是怎么样走在神的爱中的，在他生命的这个特质里面，神看重他很多的事情。我们讲了他很多的条件，比如说我们说他的顺服，他的贴心，他体贴，他体贴爸爸的心，体贴天父的心，体贴主管的心。如果从职场上来讲的话，他体贴那个差派他出去的老板的心。然后呢，他也顾到他的员工，顾到他的部署，他不会觉得说反正老板喜欢我就好了，你们我是不管的。不，他顾到他的部署，然后他做事情很周延，他有一个高度，他看事情更全面，他同时有一个敬畏神的心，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。他不是什么事情都我扛我行我会我能，而是我承认我有限，但是我的神无限，我的能力不足，但是我的神大有能力。因此当我遇到困境的时候，我懂得不是在那里我再拼拼看，我再冲冲看，他来到神的施恩宝座前，他寻求神。谢谢主。我们讲了扫罗这么多的条件之后，还要回到一个更基要的真理，那个更基要的真理就是，其实一个人能不能够被神用，更大的关键还不是我有什么条件，那就是神的恩典，就是上帝的一个恩典。我读给你听好，扫罗要去见撒母耳那一位神人，他说我想去请他帮助我们。他祷告求问神说，到底是什么原因使我们的驴找不到，那我应该往哪里去呢？当他在面对这些的时候，圣经上却说，扫罗还没有见到撒母耳的前一天，耶和华已经指示撒母耳说，神根本已经决定了，神是掌权的神，这盘棋下面会怎么发展，神是那个下棋的人，在整盘棋的接下去的发展都在他的运筹帷幄之中。我们华人有一句话，在三国里面讲到说，孔明这个运筹帷幄之中，他在后方坐在那个大帐里面，在那里布局，决胜千里之外。前面的情况根本都在他的布，好像他前面有一个沙盘，他在那个沙盘上做的每一个运作，就决定前方的仗打得怎么样。上帝就是那位我们生命当中真正的掌权者。是因为扫罗的这些条件，因为扫罗很顺服，因为扫罗很贴心，因为扫罗很亲民，因为扫罗很周延，因为扫罗的这些条件，所以上帝用他。如果只是这样，上帝不是就是被扫罗骗了吗？因为后来发现扫罗失去了这些啊。不，上帝有一个全盘的规划，什么事情都还没有发生之前，撒母耳甚至还没有见到扫罗之前，上帝已经对他说，这个就是我要用的人。谢谢主，我们都是被恩待与被怜悯的。我父亲一辈子被神很大的使用，他到晚年最后写了一本书，说很多人看到他的很多工作，他却在神面前谦卑地承认说，我只是被恩待与被怜悯的。那就是上帝的主权，只是上帝选了我，上帝使用我，那是恩典。存一个谦卑的心承认，不管神更多大使用你，我们永远承认这只是神的恩典。